释放烟火及爆竹是民众常在节庆进行庆祝的方式之一，但是因为释放烟火时音量大，也会产生燃烧后的垃圾。台东县环保局表示，如果在禁止释放的时间进行释放，将会依噪音管制法进行罚款，并呼吁民众共同维护生活品质。 释放烟火以及爆竹是民众常在节庆活动时进行的庆祝方式之一，但是因为释放爆竹烟火时音量大，且也会产生燃烧后的垃圾。而近年来，民众越来越注重生活品质以及安宁，尤其在夜间睡眠时间，依照台东县公告爆竹烟火释放管制时间规定，晚上11点到隔天上午7点不得释放。 但跨年晚会、元宵活动、迎神绕境民俗活动，可以向消防局、警察局以及环保等单位专案申请许可者，得延长为凌晨1点到上午7点不得释放。而各级学校上课期间，卫生医疗机构、诊所除外，周围50公尺范围内则是全日不得释放。 环保局表示，截至今年9月底，受理相关案件计有26件。虽然因时间不固定、因缘停止或在管制时间内劝导，环保局也呼吁民众释放爆竹烟火时，务必遵守管制时间。释放爆竹烟火可以增添节庆或是活动热闹的气氛，但在夜间民众休息、睡眠时间时释放，就会影响环境安宁，干扰他人的睡眠。因此，为了维护大众的生活安宁， 台东县依据噪音管制法公告爆竹烟火释放管制时间，也呼吁民众共同遵守。环保局也向民众宣导减少释放，且释放后随手清理炮械以及空盒，避免造成空气污染以及环境脏乱。如若是在禁止释放的时间进行爆竹的释放，将会依照噪音管制法进行罚款，违规者可以罚款到3000元到3万元，并且也呼吁共同维护生活品质。记者潘最综合报道。